今天还是来抓螃蟹啊！今天这个潮退的比昨天还大。今天先定个小目标啊，先抓半筐，看能不能完成任务。这里有一个，哎，那个好看。嗯。好。这儿。好，都不小。嗯。都大。来，这个也是，你看，这里2个，这有一个，这个小的不要，抓这个，这个大，这个好，上来了，兄弟们，看今天收获啊，圆满完成任务，半筐，我，可以啊，螃蟹啊。